对不起，我错了。都说新疆饭没有预制菜，那这些是啥？哎，这些是方便食品，不是预制菜。哦，我们一共挑选了6种新疆的方便食品，什么拌面、炒面、抓饭、凉皮子、黄面，哎，应有尽有。那我们就挨个给大家尝一下，看看这些方便食品它的味道到底还原度有多高。点兵点将，来，第一款啊，佩尔瓦纳的香辣凉皮，开盖儿，辣子油、面筋啊，西汉的面筋啊，这应该就是蒜汁了，花生包啊，菜包，还有一袋凉皮，嘎嘣脆的一块凉皮，好像那个油豆皮。再看一看有没有说明啊？依次放入面底、蔬菜倒入碗里，用水泡开5分钟，碗中再把水倒掉，再用冷水过一。那就只放菜包跟面饼。开炮！这不把菜全倒掉了吗？哦吼，一片狼藉，花生碎，面筋没泡，面筋干巴的呀，他没有说要让我放面筋啊。料汁泼辣子，看这个颜色一下子就上来了呀，就是有点拌不开。哦，它辣子油的味道特别香，它是比较筋的那种凉皮，味道还挺好的。首先肯定一点就是它这个酱汁是非常到位的，甚至超越了一些实体店凉皮的味道。Very good。下一款香辣风味的手工黄面，这是怎么弄啊？太难了，准备自己喜欢的蔬菜，煮面、滤水，等蔬菜煮成8成熟，再把料包放到锅中预热，配面酱在一块拌。太难了，直接煮，看看它里面有啥啊？一个面包，这个叫面包，原来是一个料包没有了，开炮！面煮好了，先拌，有点像炸酱面的感觉啊。滚辣皮子黄面吗？这不是拌米粉酱吗？就跟黄面已经没啥关系了，感觉不难吃，但是脱离了我日常中对黄面的那种概念。但我觉得这个男生接受度会稍微的高一点。下一款自热牛肉抓饭，手抓饭料包里面带牛肉，然后一袋米，看一下说明吧。在这儿，在这儿，肉、黄萝卜、胡萝卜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看看这个抓饭，咋这么多汤？我说你水倒多了吧？你直接给我搞了个汤饭来了，这里面就没让加水啊？他就不用水，你给我做了个燃饭。兄弟们，做失败了啊！我们今天做了一个汤抓饭。其实我吃过这种自热抓饭，虽然不是这个品牌的，但是整体的这个外形包装呀啥的都差不多，还原度我觉得还是挺高的。就是米的口感不如饭馆里的，但是整体的抓饭的味道还是非常好吃的。摄影师，这碗汤饭吃不吃？下一个2款拌面，辣皮子拌面和过油肉拌面，这新疆朋友大家都很熟悉了啊，但是我从来没有想到把它能做成方便食品。面条包、菜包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面煮好了，过油肉、辣皮子。从视觉上看，它俩其实差别不大。先来一筷子过油肉，吃不吃蒜？肉，先浅尝一下。过油肉拌面好像跟过油肉关系不是很大。面其实做的很好，但是这个菜跟过油肉一点关系都没有啊。对，尝辣皮子。就你不说的话，光看画面啊，哎，是拉条子面，但是啥菜有待研究。我觉得单纯买这个面没什么问题。但是这个菜包自己炒一个菜吧，把这面配上，不难吃，但是跟过油肉呀、辣皮子没有什么直接的关系。下一个干煸炒面，因为为什么把它留到最后呢？因为它做起来实在太麻烦了。前面那3款面啊，只用把面煮好，把料包放到那个热水里面加热一下。这个它需要葱姜蒜、肉、油，然后要炝锅，它才能做出来最后的东西。手工拉条子，酱料包，袋儿芝麻，那你去做吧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面我们已经炒好了啊，最后把它这个芝麻加上，整一口。咋说呢？这跟每个人做的流程肯定也有关系方式啊。对，首先它上面要求要放葱姜蒜啊，它也没有放。这个面没有扁到它那个平常我们在饭馆里吃到的那个干度。这个整体的我觉得味道还是可以的。我们因为没有配菜，所以可能缺少点灵魂。对，就是你要这样想，即使它不是干面炒面，它也是一份合格的炒面。对。哎，我觉得这个在内地的新疆小伙伴啊，想家了来一份。对，这一袋还是2人份，
6种不同种类的新疆方便美食，我们已经尝完了。说出自己心中的 number one。香辣凉皮，我觉得它从味道跟口感来说还原度极其高。我心中的 number one 其实也是这个凉皮子，他选的这个油泼辣子，味道也特别的香，它香凉皮子就不会差。所以总结一下啊，就是你要有时间，还是到饭馆吃去吧。废话买这些肯定都是在家饿的不行了，用来救急的。救急的里面，我给你们推荐抓饭、凉皮、干煸炒面。OK 啊，对，